当你心里觉得无论对方要不要改变，不管他怎样，我都无所谓的时候，那些真正的变化反而不知不觉地发生了。我是吴若权，欢迎你来到幸福书房。有一对韩国夫妻曾经过着所谓精英生活，在大约40岁的时候，却发现自己在不加思考的忙乱中越活越辛苦哦。他们决定提早退休。当时2个小孩，老大是小学生哦，老二还没有上学，一家人毅然决然搬到美国的乡下，在距离西雅图大约1个小时的小村庄，展开了他们全新的田园生活。他们一家4口住在老屋里拥有很大的土地，家里没有深装网路，以太太靠着卖面包，丈夫写稿为生，而且用这种方式已经维持7年了。太太朴慧印毕业于首尔大学英语文学系，曾经在东亚日报当了4年的记者，并获得美国华盛顿大学教育心理学博士学位。他把这段生活的经历写成《森林里的资本主义者》，和读者分享很特别的生活片段，带给读者不同的体验以及深刻的省思。这次我就挑选书中令人印象深刻的3个观点与你分享。1. 越能割舍就越富足。2. 先停止感谢与理解。3. 让时间暂停再沟通。现在就让我们从第1个重点讲起。1. 越能割舍就越富足。他们有几位之前在韩国就很熟识的朋友后来去到这对夫妻现在的家，会对以下3件事感到非常惊讶。他家里竟然没有咖啡、网络和啤酒这些东西依然是夫妻的最爱。以前缺了这3样东西就好像要死了但仔细想想缺少这些东西只是感觉好像要死了，并不会真的死掉这位太太从前很爱星巴克，咖啡配甜点就是日常生活的一部分。但自从搬到乡下，她很冲动把所有冲咖啡的器具都送去2手商店卖掉。经历很严重的戒断症状之后终于可以开始重新看待咖啡，就只是单纯把咖啡当作只是一种很普通的饮料，而不再刻意去扩张或连接那些围绕在咖啡周围的东西，例如人际关系生活价值以及分享的意义谈到没有网络最容易让大家感到害怕的是被社会孤立。但他想起之前有一位教授，他没有手机和网络，也不用电子邮件，只有家用电话和打录机但都无损于他的人际关系与自我价值。这位教授说如果有人真的需要我，他们会想尽办法找到我，我会因此成为世界上真正被需要的人至于不再习惯性的喝酒，让他体验到一种生活的变化。他说欢迎并充满期待了接纳全新自我是件了不起的事所谓的变化并不意味着否定自我，当我们不再依赖某些事物，就会产生自信满满的感觉因此每次断绝或放弃某一些事物后，我们总是后悔为什么不早点这么做因此他得到一个全新的领悟，真正想找到自我的人就必须抛下自我。这跟我最近出版的新书《舍得自己：金刚经》的日常实践里佛陀留给我们的教导是非常接近的道理。接下来我继续分享书中令我印象深刻的另一段内容。2. 先停止感谢与理解。和所有的读者一样作者也碰到亲子沟通的议题，但不同的是他没有积极想要改变孩子，也不曾和家人有过剧烈的冲突，因为他认为改变的第1个要件是必须先放弃想要改变的目标和意志。只有当不需要改变时，改变才会自动找上门来。改变对方很难但是当你心里觉得无论对方要不要改变，不管他怎样我都无所谓的时候，那些真正的变化反而不知不觉地发生了作者在原生家庭的成长阶段，曾经和他的母亲相处得很不好，他父母的关系也很紧张根据心理学的理论，小时候被父母言语伤害并经历家庭不和的人，成年后会经历各种问题
经过很多年，他才发现原来他的母亲在小时候是个比他受过更多伤害的孩子，他的母亲无计可施于是把这些伤害传承给下一代。这个状况对他来说向来是很大的问题，直到他学会抛弃童年创伤的概念，改用全新的视角看待自己的童年遭遇，情况就大大改变了当然，我们可能都会有一些主观的看法，认为一个小孩子的成长过程中如果天天挨骂，父母天天吵架，这样的孩子情绪很可能是不稳定的。但事实却又并非如此这样的成长环境反而也有可能因此养成个性特别坚韧的孩子，拥有钢铁般的意志或超级厚脸皮不会担心别人怎么看待，也不在乎别人说什么讨厌的话。如果我们总是把童年时期的遭遇解读为一种伤害，就会相信自己是为了避免受伤而逃跑的人。但是如果认为自己在童年时期就接受了特殊的早期训练重新看待在自己的特质，人生就会变得很有趣。当你学会改变诠释过去的观点，就不需要再回到童年去改变任何一件已经发生的事，这会让你重新取回一辈子的自由作者说当他想要改变童年事件的想法消失以后，他发现自己变成不一样的人，从一个冷静而且追求完美的人，变成一个非常爱笑、喜欢人，而且什么都想要尝试的人。他对他母亲的情感也产生了变化。当他认为他的母亲是个受伤的可怜人，那么当他实际和母亲见面相处的时候，就常常会忍不住发脾气这往往是因为对母亲感到愧疚，自己就会觉得很痛苦。当他跳脱这样的思维，尊重母亲，也是一个独立的人格，情况就不一样了。在我看来，他就是已经到了可以成全母亲、成全自己，彼此都能够自在的各自做自己，不要对对方有所期待，相处就会比较轻松。我读到这些段落有很深刻的感触与共鸣。我有个很私人的感想，就是无论多么亲近的人，当双方关系很紧张时不妨就暂时先停止感谢与理解，才不会造成彼此的压力，甚至变成情绪勒索为人父母或对伴侣也是一样的，当你不期待对方一定要对你有所感谢或理解，彼此就会爱得更纯粹。接下来我要和你分享下一个重点3，让时间暂停再沟通。从前我们都以为好的沟通最需要的就是倾听，这个观念没错，但我们可能学习再多的倾听技巧都没有用，只因为我们内心根本不想花时间去好好倾听对方。但如果要成为一个好的倾听者，真的把别人的故事听进去，我们必须让自己的时间暂停，这代表着我们要中断自己正在做的事情为了听对方说话，我们仿佛共度永恒的时间般，只有完全忘记自己匆忙的时间表，才有办法进入他人的世界。在《心流》这本书中，描述人类感受到幸福的最佳状态，就是投入到忘了自己是谁，自己在哪里，在做什么，以至于忘了时间的流逝。忘了时间的流逝真的是关键在这一刻，你不会去判断自己是否快乐，不会去探讨正在做的事情有什么意义当你回顾这一刻时，才会意识到幸福。也就是说，你要完全忘记自己有限的时间、自己的想法和意义，才能全心投入在对方身上。也唯有全心投入，才能感受到深刻的幸福。以上跟你分享的是由先觉出版《森林里的资本主义者》，希望你喜欢我为你录制的影片，欢迎你留下意见或提出问题，并且和我分享你对于真正做自己、找回简单而完整的人生是否有更多的认识与了解。请你留言跟大家一起讨论也请记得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分享给你的亲友，也感谢所有提供赞助的朋友。吴若权幸福书房除了录制推广心灵成长相关的阅读影片，每个月第2个与第4个星期四晚上10点也会特别进行直播节目《残酷逻辑》，请你继续给我大力支持。幸福书房，下次见。